现在不是走到哪里都是吃喝，不知道你们是不是？反正我是。然后我这段时间就是走到哪里，我们这边的人哦，就是走到哪里就是去串门，人家第一就是端那些果子出来给你们吃，然后就吃饭的时候桌上也是有各种美食，有炒的，有蒸的，有油炸的，各种的。然后吃了就是喉咙就受不了，比如上火的那个果子是干的，然后菜的油炸的也是会上火的，然后喉咙就受不了，还有那个嘴里面口腔溃疡，就是各种问题都会出来还有就是平时不怎么说话的，但是现在就是走亲戚串门，就是你不说话也不行啊，是不是？就很多话，然后说了喉咙就干燥，还有就是不舒服或者是痒咳嗽之类的，然后就用这个拿来做来吃，连续吃个几次，喉咙就立马会见效，好的很快的。今天我就做给大家看，把这个买来的橙子丢在盆里面，然后在上面抹上一点盐，把这个盐就这样子搓，因为这个橙子有些是会打上蜡在上面的，就这样搓洗，把这个蜡给它搓洗下来，边冲洗边搓，这样就洗得很干净的。然后再把这个上面切一点下来，就切一个盖子一样的把它切下来，切好再把它装到碗里面。然后就是你那个碗装一个一个也行，装在一起也可以，在这个上面这样子撒上盐，撒在这个切的口子上面，再把切下来的皮再这样子给它盖回去，像这样子都给它盖住就可以。然后再放蒸锅上面，水开给它蒸20分钟，蒸得越久效果就越好。时间到了就可以打开给它拿出来了，拿出来放凉就可以吃了。盐蒸橙子就好了，就这样给它挖，把里面挖出来，这样挖出来直接这样子吃。这样做出来的橙子嗓子疼，吃了效果会改善很多很多。如果你连续吃个几天的话，比如你咳嗽的话就不会那么老是咳嗽，慢慢的就会改善。这一个土方法，这样大人小孩都可以吃的这种做法。然后我是做了2个，这个我自己吃，这个等一下给我宝宝吃，因为现在走到哪里都是吃零食，尤其是小孩子喜欢吃糖果什么干的，吃了然后就会咳嗽，就嗓子有点不舒服，然后就蒸一点这个吃了就会改善好多。等一下这个就尤其是这里面的汤，这里面的汤等一下就直接这样子喝，这个汤效果是最好的。这个汤很简单，是不是？如果有这种症状的也可以这样子做哟，做起来